尊敬的各位师父、师故、同参朋友，善禅是注重最重要的，要实行。实行一定要有够自信心，要更重善禅尊重的重旨。好像佛都有说，靠圆洞顶在楞严经，访闻这心，要入流离开所听，就要离开所听动经，不要升起。如果没有所听的话，就是那个能听就没有。所以佛有说，没有所听的话，那个能听就没有名字。但是一般都是一切都是放边来体型，我们要实行，实行就是移情。要圆成，要跟着郑重善禅的办法，所以一定要忏学来巩固我们的自信心。自信心好像不二，自信的不二，在那个不二的门口的正法离开。相对，离开能所，离开无明的根基根本，我觉得根本只有移情可以带我们到那个目标的地方，所以但是说移情就是功夫，好像念佛。是谁念佛？是谁清清楚楚？不是我们用那个口音来念，心哪里不清楚？就是在那个不了解、很难了解、很不明白的那个，不知道的那个。生在哪里来？死去哪里？万千话头都是带我们到移情那个移的地方。如果功夫可以得到功夫欠日的话，欠年一年，一念千年的意思，就是说移情。移情不是一个所得。没有一个所离开所花所没有所就能就自然没有了。所以说，一就是因，悟开悟就是果。如果这心经够的话，移情就发展可以保存；移情有的话，开悟一定可以得得到。经都有说，相心就心心十分，疑十分，开悟十分，说十分，说三分，一分，二分，两分，都是一个语言上面来代表，让我们可以明白了解。因为移情共不是不二的。我们一定要下功夫，用功办到，慢慢来，可以回到我们的真心、正我、上了我今，这个我不是没有能所，正常的没有能所的。
正经没有能舍的那个，就是正中是正经，都是说般若就心，表面就心的。但是这些都不能用那个语言说话来表面，其实都是放电，就是暂时借势，暂时表面来给我们可以明白。如果我们可以表面全部都可以说出来的话，那就还在分别能所上面。所以对于我们自心的一定要开悟，才能可以清清楚楚明白了解。因为不二的就没有地方来指出来，没有可以不可以说出来，不可说，一定要开悟才可以清楚的。要开悟的话，一定要修行，要有自信心，清清楚楚，忏学巩固，自信心，巩固共谱，最后的不那个自信心就可以得到，那就是佛祖师提醒我们的话。我们禅者要相觉，觉悟的目标。要有那个够的决心，才可以开悟，才可以觉悟来报恩、报师恩。现在谁有疑问的都可以提出来，或者有分享共布跟同参参朋友，我要向师父请我的功夫。我有一个同参朋友有跟我分享还说我自己都有这个感觉请师父帮我看书这点，来我可以跟我的同参朋友可以清楚。在我们分享功夫的时候，我的同参朋友有时话头体很难提，很弱的，但是我们已经努力下功夫，有时有一个阶段我们觉得我们的功夫很顺，保持怡情，一直都在那个怡情的地方。就是有疫情很盛很强的疫情，品质不开始全部这个感觉是不是被意识骗我们，品质不开始让我们可以清楚一点，让我可以有经验。谢谢师父。师父说品禅听很多很多很多障碍，哪里触发哪里那个禅定从哪里来，都是在能说无名我执，有我的在那个能说。如果没有自信心，因为没有自信心，所以在一定要相信那个外心，有了解，喜欢佛教，喜欢理论，喜欢那个暗落静静的感觉，落在什么感觉都是说好像佛以前有讲，像好像认敌人是自己的孩子，都拥抱我觉，
见闻觉知，了解暗落静心的感觉都是错误，拥抱那个错误，而不知道不发现那是错误，好像用那个纸来放火，那个火会烧，那个纸烧我们的自己，没有自信。自信是什么意思？是不二，达到功夫，正宗的功夫，更中擅长正宗的种子，破我执，就是功夫，正宗的功夫是真理的。其他在意识、想法、意识跟意识，觉得顺利的感觉啊，那都是我觉，不是破觉的。所以说，只有一情可以打扫、可以清洁我们的心，不要住在什么环境。什么境界所都是在无明的根本参禅，但是不想参学的话，还劝其他人不要参学，那就是错误，被那个好像入地狱。在他自己的主观意识载在那个地方，无量生思。如果我们不忏学的话，根据佛教正宗的宗旨，意知不意识，我们一直来就是意在语言上面，不跟着不领会佛教的话的意思，越来就是走在那个我觉的条路，那就错误啊，那就不是正宗的参禅，说出来就是参禅，但是其实不是。善那个外道，善种外道，第三个外道，种外道就是，只有我的。就是说那个第三种外道的是最危险的，以为佛弟子里面是说拥抱抱佛来给你们理清楚，这位女士说再问多一个问题，师父您都有叫我们习气，我觉就是我们的病，那习气很难可以取消，可以消失，只有就是病，就控制没有，就是还重的病，比较重，那个病比较重，好像静心的香，
有时我们在想，只要用功，只要抽时间来上场，觉得以为自己的功夫是好，但是有时我们有没有落在那个值，但是不清楚的值，请师父开示这一点，让我们 可以应用学法的功夫。师父说，如果我们认为用时间来抓或者来修行的，都是认为就是见。 建立就见的，如果说不要、不用、不需要的话，都是错，那就不是随缘，或者喜欢在金黄金或者在东黄金，全部都是建立就见，所都是在所住。 都是在能在所，所以我们说常常的要离开能所，但是其实我们还在习气能所，一切都是在分别上、我觉无明上、习气上，但是一直在那个习气，在那个无明我觉体，化头巩固究竟心。 霸起，动切圣使的心，一时的动念生死，动切圣使的心，那就不是，有时被影响，放下功夫，放下正法。 回到以前旧的一个法门，有很多禅者就背这个错误，灌胶钵的就是灌胶供铺，没有所动经意读，没有载在。 任何一个阶段、一个感觉、一个境界，有人说出来的就是说我有功夫，我有功夫，但这其实那就我觉无明没有功夫。如果其实正中的有功夫的话，就没有实现说出来。 有功、坐、坐都有功夫，没有功夫说有空时间都有功夫，那就是保持怡情的意思，在什么环境都可以保持怡情。所以说，有以为认为的主张，世间一切都是我执无明。 所以说，世间立知即无明本。所以说，有时得到那个等觉的话，习气还在，习气还有。 如果我们有正中的修行的话，就慢慢来，那个习气会去消失。师父在说那个是个难做的
的阶段，向心、开悟、修行，这个修行就是取师、孝师、习亲。开悟了，但是不要小心清洁自己的心，那就是四个阶段，四个难的阶段。中峰明本祖师有说，让禅者可以了解得到，可以跟着真宗禅禅的宗旨。大疑有大悟，小疑有小悟，不疑就不开。所以如果有那个般若的因，一定可以有开悟的果。如果般若那个因小的话，开悟的果就是小。如果不能长养般若的因，永远不会结果，不会有开悟的果。说来说去，一切都是佛跟祖师的方便，叫我们提醒我们一定要下功夫，用功帮他。所以要下功夫。我敢问，就是都是习气。我们可以得到那个人的身，就是一定要努力运动忏学，得到那个忏禅正宗的方法，得到绵密的功夫，开悟、觉悟，那就我们可以利用那个人生来修行。如果常常只有一天，但是就是过生死掉去，但是那个正因已经种，就是正果一定有。勇敢一下，如果要问有疑问的，都可以提出来。如果那个时间已经过去机会已经过去的话，后来不会再有那个遇到正法。现在有一位女士在问，请师父帮我开示金针。请师父开示那个心真性质的那个意思，那就是佛说在华严经会有说好像一个小孩子说话，不要走一圈善果，然后说出来那个目的目标就是要说什么，那个意思什么，就直接说出来，就说代表我们的觉性，不要多心。如果有多心的话，都是有分别多少。好差，就是修饰我们的决心。就来拿我的头，那就是祖师说的话。中峰祖师就说，禅者的一定要有三个
条件，意义就是有光辉点。以心通，还有那个坚固的智，但是我们的心，有时都很烂，有时都很无疑正法拉我们去脚上下午不同很多心，那又为什么？我们的功夫不能连续，不能绵密，都是让我们在那个相对能所影响，从那个习气后的习气，那决心一定要有决心心，才得到那个好像功夫很有绵密的，就是好像那个钻石那个硬啊，钻石很硬的嘛。我们的功夫好像那个钻石那么硬，好像那个金刚，那就说那个决心。最后的可以看一，今天的时间已经到，谢谢各位师父师姑，南无释迦本尊啊，牟尼佛。